近两年来呢，大量的歌手转战电视圈，但是各地演出市场呢却没有因此而受挫，歌手们仍然热衷和歌迷进行近距离的交流，但也产生了一个问题。是的，就是热门时段和这个热门档期的演出呢总是排不过来，在上半年呢甚至还出现了天王们演唱会撞期的一个尴尬。今年5月17号到19号，周杰伦世界巡回演唱会在上海连开三场。巧合的是，周杰伦5月18号的这一场正好和陶喆的歌唱时间撞车，二王之争率先在票房上分了个高低。周杰伦的这场演唱会自开票以来，几乎是以秒杀的速度在网上被抢拍。18号全部没有了吗？18号17号还有多少位置啊？就108名。陶喆的票房也不差，不过相比周杰伦还是逊色了不少。就每个价位都还有吗？嗯，还有小样，基本上还有，基本上都还有。两人的票房较量在黄牛市场上也分出了胜负。演出当天，周杰伦演唱会的每个价位的票价都翻了个番，而陶喆一张1280元的票已经被打了3折。不过票房的胜负也要从多方面来考虑，场地绝对是重要的一个因素。周董选择了奔驰文化中心，是上海最大的室内场馆，按一场10000人的数量来算，3天则可以容纳30000歌迷。陶喆则选择了更大的室外场馆，虽然当天下起了小雨，但是30000座位上座率达到70%，这样的票房成绩在歌手里面已经算是数一数二的了。今天因为下雨嘛，我看你们也穿了雨衣啊什么的，然后会不会影响看陶喆演唱会的心情？啊，不会，其实我们已经有心理准备的。稍微有一点点，但是我相信喜欢的艺人他们能带给我，远远大于下雨天这种很繁小的这种因素的这种感动。票房不相上下，那只能拿实力说话了。就算下雨的话，你们也会留着吧，对不对？没有要去看周杰伦的演唱会吧？杰伦好兄弟，明天再去看。一个是一时代的流行文化符号，一个是华语 R&B 的音乐教父，两大天王从演唱会表现形式上都是各不相同。周杰伦运用 3D 高科技结合影像劲歌热舞，陶喆也不甘示弱，声称是要做亚洲舞王。周杰伦也趁着演唱会的机会改变自己，从去年年底开始，周杰伦就坚持瘦身近16斤，终于练出了让他引以为傲的8块腹肌。在演唱会现场，周董大方地展示锻炼成果。同样的演唱会撞车事件还发生在了信和李克勤的身上。1月12号，两人一个在上海大舞台唱着摇滚，另一个则在梅赛德斯奔驰中心唱着经典老歌。娱乐新天地，好歌都想听，天王撞车好难选，综合报道。